方圆圆的美，自然清新，纯净美好。比起日系穿搭可以营造的森女风格来说，她才真正完美的诠释了什么叫森女风。这是她新鲜出炉的夏日时尚造型大片，以绿意盎然的森林为背景，游走在静谧安详的绿树丛林中，透过阳光斑驳的树荫肆意挥洒夏日最美风情。长发飘飘的她身着小碎花吊带裙，仿佛与绿意融为一体，仙气飘逸，文艺内敛沉静。高圆圆的美重点在于自然，她的一切造型都要围绕着自然的核心，不需要过多的人为修饰痕迹，只需简单点缀描画就能表达她的美了。因此我们看到她的服饰都是以简单自然为主，越简单越是能衬托她的美。她穿的这条吊带裙非常简单自然，深蓝底色点缀着水果图案，呼应着夏日的清凉，看起来也特别舒服。纯净美好的眼神，大气高级的五官组合，从骨子流淌的自然美丽，美得像女神一样，不容许有一丝的亵渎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